从画面中可以看到店内墙上放着许多艺人的照片，但仔细一看，歌手周杰伦的照片却是换上电影头文字 D 的剧照，让不少人又惊又喜。原来是天王周杰伦在五号晚间的演唱会上与台下歌迷聊到去淡水有没有去吃阿给，接着拜托对方帮忙跟老板说把那张照片换好看一点，因为一直想请老板换照片，但不知道该怎么如何联络老板。没想到才隔一晚就粉丝火速帮忙达成心愿。台视新闻也独家问到这名林姓粉丝，来听他怎么说。其实我一直以来都是周杰伦的粉丝，然后也没有买到票，然后就在这个社群上面看到有人贴出他昨天在就是演唱会上面说就是淡水的阿给的照片，他其实不是很喜欢，然后希望老板可以帮他换，然后不知道怎么联络。那因为刚好我又是淡水人，然后就决定今天早上干脆就直接去那边吃一顿周杰伦的套餐当早餐这样。因为他其实店里面还蛮多周杰伦的照片，然后都是同一张，都是那一张没有那么好看的。然后我就问他说还是冰箱上这一张可以让我换掉，然后也给他看了昨天周杰伦演唱会上面他讲的这一段，然后老板娘也是看完就觉得蛮开心，然后有被提到。身为周杰伦的铁粉，这次没买到进场看偶像的门票，但在网络看到偶像心愿，加上住在淡水，就去帮忙跟老板娘说，对方也开心接受，因此让他替换照片。周董看到也特别发出限时动态，大赞歌迷们太厉害了吧。